今天这个主要是比较小的。你拍一下这个。你才气干嘛？用了这个放的有点高。平时没用过是吧？平时用打的不得了。等一下先切多一点，就往那汤里面放嘛。这样。这个是3mm 的吗？打过。我觉得这个动的可能好一点。刀片，不用说。这样，马上再去换一个刀片。刀片。那个，跟小伟啊，去把我桌子上那个刀片拿过来，快点。刀片，对。不用说。这个是。你说圆刀刀片还是十字刀？啊？圆刀。一整套的东西。再拿个那个圆刀、十字刀，快点，3毫米的啊！这你看绞出来多漂亮啊！这绞出来太漂亮了。啊？这绞出来太漂亮了，没有任何阻塞。都不够绞啊。什么是？完全是不够绞。动都不用动了。好了，剩下的换刀片。包括这皮都上下去，皮下去，这皮下去。啊，这一带筋的那个下去。很肥的。肥的下去。没有任何。这样对翻。哎，太漂亮了，太漂亮了，太漂亮了，啊！而且里边可能一点阻塞都没有。哎呀，这么长这样？啊？它绞出来剩一块，算了。对。你看。今天即係呢個刀片係我們那個新換了一張刀片。它这还是有肉筋。还是有肉筋，但是它可以很顺畅就出来了。我们再试一下那一个嘛。我就你看刚后面放进去了也没出来。没关系啊，因为没有肉了嘛。一会儿再来。没有肉了嘛。洗一下，马上洗一下。那个边狮子刀不是狮子刀细微。是这个吗？这个刀指控的。你把手拿大，你看。这个是不是小很多？这个。这孔小很多呀，哪里一样的？差不多。你一眼就看小，最少有1个毫米。没，这是4个毫米的，这是3.5的，就差了0.5。先拿个10毫米的。拿个10毫米的。没关系。先拿个10毫米的。啊。我们就用同样的孔板来试。先拿10毫米。拿先细哈。就在这里。我们就先试一下，都用同样的孔板，我们来试一下。